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浩。那么上一集的话呢，我们就开箱这个卡梅莱达 Gun 的这个腰带。好，还没有看的话呢，可以去开箱系列那边找啊，或者是我后面影片的那个连接，不是算连接吧。好，那么我们今天来开箱就是这个 Ultraman Blaze 这个叫什么企鹅索灰石之剑啊，我们这一架雷鸣剑。然后正面的话呢，也就长这样的，左边、右边、上面、下面、后面。好，那么后面的话呢，也就是它的说明玩法。这个包装的话呢，有点破了，哎呀，不过最主要是里面的玩具。然后这一个图案超帅的，好吧？然后上面啊，这个也是说明玩法，这个它的灯光，然后然后全长的话呢有50厘米，50cm，这里的话就看好看而已。然后依然是可以进它的 YouTube 频道。那么我们现在直接来打开吧。喂，这一次不是鸡蛋壳。哎呦，整体的话呢就长这样的。哦，喂，哎呀，跌歪了。哇，现在我们来转去正面，我先放电池。好，整体的话呢还蛮大的吧。首先我们先看一下细节啦。细节的话呢，这里和泽塔生化器一样，这里是软胶的，然后这里的话呢，稍微可以看到里面的那个图案，那个闪电的那个雷鸣图案。然后这里的话有一个按钮，这里的话呢是和那个法德兰装甲联动的那个东西。然后这里的话就是拉杆。然后后面这里就放电池了，我以为需要3颗电池，原来只需要2颗。然后这一次是需要螺丝的。那么这个就是它发声孔了，这个就是它开关。然后这里的话呢就完全偷胶了，这个就算了。然后现在有点下雨了，就非常抱歉了。那么我们现在直接来听音效吧。好，这个就是它的开机音效。那么没有按按钮的话呢，到底是怎样的音效来听一下吧？一共有2种音效。好，这个也就是它的2种音效。那么我们现在就来拉一下拉杆。总之拉杆的话呢，有3种音效，一个是拉1下，一个是拉3下，一个是拉5下。然后2下和4下的话呢，其实就是第1跟第2个音效，没差了。待机音效的话呢，灯光会这么闪烁。好，这是它的第1个音效。如果你拉2下的话呢，它也是这个音效，你要必须拉3下。好，这个就是它的第2个音效。然后拉第4下的话呢，也是这个音效，你一定要拉第5下，才是它最主要的音效。好，这个也就是普通这个雷鸣剑的全部音效啦，一共只有这5种音效，一个是拉杆的3种音效和这个按这个按钮扳机的这个音效。然后，如果你想要听法德兰的音效的话呢，你不一定要去买啦，就是你用手按或者用牙签放的话呢，就能听音效了。那么我们现在就来试一下吧。好，我现在就是来用手来按一下了。
那么这个就是那个法德兰放进去插在这把剑上面的那个音效。那么我们就来听一下没有拉拉感的两种音效。好，也就是这两种音效。我还是蛮喜欢这个第二个音效的。那么再拉一下这个拉感。好，这个是它的第一个音效。那么拉第二下的话呢，也是这个音效，跟刚才我所说的一样。拉第五下的话呢，也是那个。好，那么这个就是它的第二个音效，这个法德兰的。那么我们再拉五下，听它的第三个音效。好，这个就是它的那个最终形态，这个法德兰的那个拉五下的那个第三个音效，还蛮不错的吧？我蛮喜欢这个音效的。那么把那个法德兰拿下来，那个音效是长这样。好，然后的话呢，因为我是用手按嘛，有一点，那么这个就是它的所有的音效还不错吧，我还蛮喜欢这个雷鸣剑的，而且也不需要买那个法德兰，还花多100多块，你再用手按就行了，或者用牙签来按，还蛮不错的吧。那么好，如果你们喜欢这一部影片的话呢，记得帮我点个赞，还有订阅我，谢谢收看，我们下一集影片再见，拜拜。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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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すみませんね。